不有啊，好，没反应。哎呀，吹吹吧。还买去了，开关坏了。是不是我吹完就没回来？粉丝先吃。好嘞，10块。那天扔这可下来就是啊，那也行。哎，看看这个，哎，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真软和。开关不回弹，还没反应。拆。开关坏了。就是这个。这一口就不给粉丝吃了，来路人吃。见者有份，10块。拉拉锯条掉了，拉拉锯条就掉了，你看看啊，这链子调的不对呀、这链条是买回去自己装的吧？这我调了，你没整对，我告诉你到时候，导板这不有2个这个眼儿吗？导板要这么上，下边的这个眼儿得对着这个凸出来的这个螺丝，你要不塞进去肯定不行。我明白。哎，你看这样式的，这不就进去了吗？哎，然后你这时候你再拧它，这导板就能往前走，就能上紧这个链条。那天我没整对劲儿啊。试一下啊，再等2分钟啊。多少钱呢？哎，下回再算吧，多来2回啥都有了。好嘞，没事。哎，慢点说啊。这个啥故障？这机器？那就是不断的，没有反应了。啊，不断都小病。线坏，别的没事。你这是录快手还是录抖音啊？抖音。好嘞，多少钱？15。哎，慢走啊，我一点反应没有啊。应该是开关的事儿。哎呦，有多少钱？20。好嘞，好，过来啊。不转了。看黄的打没劲儿了。好嘞，完事，5块，慢走啊。别让啥坏了。卡顿，哎呀，这家老仪器了，一点反应没有啊。挺长时间没吃了。开关没坏，线不行哎。好嘞，15。来，拿点，慢走啊。